到了一个全方位的好天气，大家好，我是伟静。又有一个新的台风生成了，是今年的第五号台风玛丽斯台风。不过还好的是呢，它接下来就像我们前几天讲的，会持续的北转往台湾东北方的海域前进，所以对台湾来说是不会有直接的影响的，大家可以稍微的放点心。那么接下来周末假期呢，是礼拜六非常高温炎热，就只有在靠近山区的地方有机会出现一些零星的午后降雨而已，整体来说天气状况是比较稳定的。不过呢，从礼拜六开始西南风会变得比较强，再加上呢下个礼拜一还有微弱风面通过台湾来，所以整体来说从礼拜天的下半天开始一直到下个星期，至少到礼拜五礼拜六，各地的天气状况都是蛮不稳定的，一整个星期都会有下雨的机会。特别提醒您安排活动要以室内活动为主哦，而且要持续的更新最新的气象资讯了。有机会呢在下个星期一整个星期会是今年五六月梅雨季降雨最多的时间点，大家要多加的注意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卫星云图哦。今年的第五号台风玛丽斯台风的位置呢，就是现在在菲律宾东方的海面上面。虽然说呢中心的结构还没有很完整，但是它持续的在整合当中，而且可以看到它的云系呢其实是相当的广大的。还好的是呢，接下来它会持续的北转哦，因为高压减弱了，持续的北转，转往台湾东方以及日本东南方的海面前进，对台湾来说是不会有直接的影响的。唯一现在要注意的是下个星期不是两个台风的影响哦，而是下个星期呢当台风北上之后呢，西南风会增强，再加上呢北方有一波微弱的风面通过，所以下个星期一全台各地都有机会下雨，礼拜二降雨稍稍的趋缓，但是到了礼拜三西南风又会带来非常多的水汽一进台湾来，预计呢这样子比较不稳定的条件呢会一直持续到礼拜五礼拜六甚至到礼拜天，一整个星期呢都是一个比较容易下雨的天气，除了礼拜二之外哦。所以特别提醒您下个星期真的降雨的时间会多出很多，而且局部呢有机会出现短时间的强降雨，大家真的要多加的留意了。可以来看一下哦，礼拜六呢大致上都是局部零星山区的午后降雨为主，而到了礼拜天西南风增强带来比较多的水汽，所以午后阵雨的范围会扩大哦。但是呢因为是吹西南风，所以大致上都是往东北部的方向这样子扩展，所以礼拜天呢中部以北东北部地区还有东部地区呢有机会出现一些午后降雨，提醒中午过后外出要携带雨具。那么礼拜一呢则是微弱风面通过再配合西南风，所以是全台各地都有机会出现一些雨势，而到了下个礼拜二封面呢通过之后天气稍稍的回稳，但是像刚刚讲到的礼拜三又会再度的下起雨来，所以下个星期整体来说一整个星期除了礼拜二之外都是比较容易下雨的天气了，大家务必要多加留意天气的变化了。好，所以整体来说呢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除了东半部地区还有一些零星的降雨之外，其他地方天气状况都还不错，而到了礼拜六的明天的这个白天呢各地都是很炎热的，中午的高温33度、34度左右都是很热的，出门一定要多喝水。而中午过后呢在山区还有东部的局部地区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前往这些地方中午过后要记得携带雨具。整体来说礼拜六其实天气状况还不错，大家可以放心的安排户外的行程，从礼拜天开始一直到下个星期一整个星期天气状况会很明显的转差，大家务必要多加注意这样子的天气转变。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我们下次见。